比如说宁哥，你直播能不能多摆几个 pose？然后我就是截两个图。就现在你宁哥就是现在就是出美图的地方已经是在直播间里了吗？就是现在我已经没有那种商务照，比如像人家就是人家艺人都是那种体体面面拍个杂志或者是弄个什么东西，弄个这种像出出行图什么之类的，我现在都得直播间截图了。 人一弄都是走在海边或者在某个酒店非常豪华的阳台上拍一张照片，很帅气。然后你明哥照片一出来，在直播间拿个麦克风戴个耳机，我这一切就档次就下去了啊！人家出图都是咖啡厅，要不是什么商场里，要不是在什么野外一个花鸟语花香的地方，我就直播间后面摆一堆手办，拿个麦克风给你勾勾个腰，搁这给你俩直播，这就是我的。 标签可还行，嗯。有朋友，你倒是拍呀、啊，你也不拍，不得截图吗？那你们不能说我不拍，然后你当时你就是靠直播这个截图来过日子吧？拍啊，过两天就拍了。我说了，等我这个戏杀青之后，我跟大家说了，我跟超越、曾舜晞，我们仨人单独拍，就是我我们仨人就是拍拍宣传照呗。这两天一直在联系说这个事儿呢，说要定服装，说我们仨拍什么风格，说。 一人选一个风格，然后呢，比如说我选了一个呃直播风，他俩就得跟着我一块儿准备直播风的衣服，然后就是这么回事嘛。然后他俩，然后你像曾舜晞肯定就选那种富家公子风嘛，那我也就整一套那种就是就是那种伯爵风那种的，就是给他搭配一些嘛。 超越可能就选的是那种校园风嘛，我估计宁哥也得弄个校园风啊，就是类似嘛。我们仨所以就到时候会去拍的啊，会去拍的。嗯，有朋友说校园风，嗯，宁哥你你怎么意思？我说到校园风，然后说宁哥你可以吗？你什么意思？ 不是你你你什么意思？就是你哥，你明哥现在就够这个校园风有点够不到了呗。人家人家俩俩俩小孩儿行，人家很嫩。包括现在我，我当时我就是在在人就是，现在我就校园风现在已经整不了了，是不是？我能不能是演个校长呢？能不能？或者体育老师行不行？就是那种的。我校园风也分很多吧，校园里不光只有学生吧，教导主任不行吗？ 实在再不行，你宁哥演一个就是收发室的那种大爷还不可以吗？收发室每次就是进门不让你进去那种保安不行吗？不是，我现在在你们心里现在已经是在校园风这一块就是给我卡死了。你的意思就是宁哥，我现在就是我，如果去接一个就是那种校园题材的剧，你们现在就是有点接受不了，是不是？你们要这么说啊，我。 嗯，朋友们，你们等我会儿，我去换套衣服，我去重新做个造型，我就做一个校园风的造型。你们等我一下，我今天我就跟你们交上劲了，你们这样是容易给我以后影视影视道路给我封死了。前两天前就就在去年，还有一个制片，就是一个制制片人找我要我拍一个校园校园剧，让我演一个就是那种帅气学长，但是我没去。你们等我一会儿。 我讲，我放个 VCR，我去，我去给你们来一套校园风。今天我从一个水管工，<laughs> 我我这个我这场直播是一个非常励志的故事。我此时此刻是一个水管工，我为什么就做水管工？我是为了勤工俭学。我每天早早起晚晚晚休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要做水管工赚钱交学费，我要上学。你们等我一下。刚才我那个打扮就是一个。 呃，水管工，但是因为我是平时在上学的期间就是兼职，你懂不懂？大学兼职就是我平时干水管工，然后挣点钱就交学费，为了追求自己的梦想啊。看人，我跟你讲，人就是势利啊，人都是势利的，咱也谁也别说谁。我刚才就换了一套这么衣服，刚才有朋友就要说要举报这个未成年人直播了。 哎，就是他要都要举报我，就是说我就是已经嫩到像未成年人，就在这直播。这位妹妹也是，真是亏良心了，你也是。你这句话说的有点丧良心，说要举报我就是未成年人直播。谁这么会聊天？你说说，就是这就是纯纯朋友啊 <laughs>。哎，完了，我这朋友们就是你们今天就激我，就是刚才那个一直说那个说。 说那个宁哥，你现在演不了校园剧，就那个小子，就那个小伙激我。我这套衣服本来是准备上综艺节目穿的，完了今天曝光了。我本来准备上综艺，有一期就是要穿一个这样，就是类似这种风格的衣服。我今天就直接，我这套衣服也是挺贵买的，买完之后就直播间先曝光了。本来是为节目准备的，完了。今天我这个就是有点像 cos 这个哈利波特吧、就，是不是？ 我这个虽然就是 cos 不太像，但是我就属于就是就是，呃，中年版的哈利波特，你们基本也没看过吧？等会儿啊，我去找一个眉笔。 我不是补发际线，我这个发际线用补吗？我这是画闪电。你们看没看过《哈利波特、啊》？你们是不是都是啥也不看？你们天天看些什么玩意儿？《哈利波特》前面这地方有个闪电，有一个闪电的疤痕。你什么玩意儿？我自己去去卫生间画一下，这个这个不太好，不太行。OK 了。 整个直播的忙忙叨叨的，就是咱这咱直播就是一个随性啊，就是咱们就用这个造型聊聊这个呃、嗯《安乐传》的事儿，<laughs> 咱就是讲这个，因为《安乐传》里边我不是演那个陆明熙嘛，然后陆明熙那个人物也挺有意思，对，就是他在那个剧里也挺有意思，最后结局就是被那个被那个什么了嘛，因为他身体不太好嘛，然后被那个呃伏地魔抓走了嘛。 有朋友说陆明熙也被外星人抓走了，不是不是，我说那个是关西啊，关西被被外星人抓走了，但是陆明熙后来是被伏地魔抓走了，哎，伏地魔直接给他来了一招就地伏法。呵呵有朋友说你换完衣服，我室友说是像是修空调的，那这是纯纯胡说八道了，你这个我这个造型跟修空调一点边都不刮。 啊，我你刚才那个可以说修空调的可以，但这个是纯纯没有。啊，你要是我朋友，我想想，首先呢，我我深深怀疑这句话也不是你室友说的。我看了一下你的头像，你估计都三十多了吧？你三十多还有室友呢？不是你，你应该都毕业了吧？你就是自己想骂我，你自己想说我长得像个修空调的。 然后还没有没说到点哈、啊，我这个造型就是开玩笑，你是我这个造型，你说啥也说不到修空调啊。你家修空调的长这么帅气啊，是不是？当然也有帅气的啊。我是我的意思是穿的这么板正，嗯。有朋友说，我妈是说你长得像高三上了六年的，那也是学生吧？咱不能因为脸老就是给人开除学籍了，对不对？那这我觉得是不不，咱们就是成人大学呗。<laughs> 就是我弄啥造型，你们都能想起一个东西。就刚才有朋友说你有点像这个洗浴中心里边那个经理。哎、呃，注意一下，一楼一楼来两个男宾上二楼了啊！现在他俩应该要按脚，往后你赶紧服务员过去招呼一下。嗯，好嘞，哎，over。 有朋友说，我家小女儿说小宁长得很帅，你家女儿说长得很帅是吧？我跟你讲，朋友们，你看看，听人小孩的，人小孩说的话都是童言无忌，说啥就是啥。有朋友问我酒杯呢，我今天这个造型是一个，就是一个学生造型。哎，我今天你没你没看到呢，就是宁哥今天这个造型属于就是一个呃，嗯，中学生。 我今天是一个中学生造造型，所以说一个中学生拿这个酒杯，可能和我的那个人设不太符合。所以中学生一般喝啥呢？喝这个啊，就奶茶。嗯，大学生没有啊，我我没上过大学，所以说也别那别那什么了、啊，别说我大学生，我是没上过大学的啊，也很惭愧啊，很惭愧。 <coughs> 所以我特别羡慕那种学习好的人。所以我直播间的朋友，如果你正现此时此刻正在上学，你一定要好好学习，真的是我特别羡慕你们。嗯，加油啊！有朋友就是认出来我喝什么咖啡了。我有朋友问我好喝吗？我觉得一般，因为我喝一般都喝只喝美式啊，美式这种基本味儿都是苦了吧唧的，都不好喝。 啊、哦，反正就是每次只要我喝美式，我不是真的喜欢喝咖啡，我是告诉自己喝完之后能瘦，我就会喝它。啊、嗯，我越苦我越觉得能瘦，就是这样式的。嗯，有朋友刚刚问说喝美式能减肥吗？喝美式减不了肥啊。我觉得喝我喝咖啡为什么呢 <coughs>？我是这样的，我是就是咖啡一般都喝美式，而且喝冰的，因为咖啡喝多了那边那么苦，你肯定恶心。 我是我是属于给咖啡喝恶心了之后我就恶心了有点就是不想吃饭，给你食欲喝没了，你就不想吃饭了，你自然而然不就瘦了吗？啊！但这是一个不健康的一个方法，你们不要去学啊！等我把空调开一下，啊，为了跟你们来个校园风的造型，直接穿了三件套，现在是我热死了。